现在我们马上到油井了，在北海哦，有很多这样的油气田。再往这个方向开一点，我们就相当于出国了，哎，到越南了。在80、90年代的时候，各种油气资源被发现以后，南海的形势就开始慢慢变得复杂。海上的风光是咱们自己国家的油田，哎，好东西。油井的海底，在这里另有一番世界。除了油气资源，在井架下汇聚了大量的鱼类，这里成为了海鲜的庇护所。简简单单就可以搞一顿。台词怎么写，我就怎么念，我又没看见。钓鱼啊，得带姑娘出来打窝。哇嗨哟！哎呦，哎呦，我都说打窝好东西嘛。胆子出来，我跟你讲，包的还好一点。哇！哇，四条。哎呀，还掉了一条。给大家一镜到底哦，你们看一下大满贯了，很简单的，这打窝以后随便钓。还差一条大满贯，还差一个钩没有啊？哎，就这么简简单单，用力。哦，2条。我发现了，现在。